人在做天在看，别给自己找麻烦。矫正不怕鞋歪，身正不怕影斜，心正不怕雷打，无人正不怕乱世。到什么时候都要记得做个好人，修个煞心。到什么时候都别忘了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果。平生未做亏心事，不怕半夜鬼敲门。素来与人无恩怨，好人一生总平安。人不怕鬼，就怕心里有鬼，心中有愧。做人并不难，昧心事不做，昧心话不说，黑心钱不赚。人行一世，是口碑的积累，你亮出真心给人看。必有朋友共患难，你拿出虚假在人前，必有陌路在后面。你将心比心给人暖，必得千金难买好情缘。你勾心斗角给人乱，必将自食恶果无人伴。没人头顶天，脚踏地，行得端，才能走得正。处事莫欺人，莫欺骗，怀揣真，才能收获暖。人在做，天在看，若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苍天有眼，人心有感，要想活得里的心安，时刻要把良心放中间。人活一世，人品最重要。人若计较，处处生悲；人若糊涂，了无所谓；人若恶毒，众叛亲离；人若善良，价值不菲。喜欢的朋友关注转发评论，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